暖暖十门溪，咱来故事串联地。今仔日的绘本故事广播剧内面有讲到割草。对做田人来讲，田里的草是袂当留的。不过，发伫田花顶悬的草，都袂当黑白扣，因为田花的草甲咱人的毛长同款，拢有伊的用途。这部说落去，咱邀请婚姻的文史专家沈凤杰老师为咱来说分明。世界科技行进步，台湾文史学环科。细汉的时，阮兜有做田有做实，田花路呢，田花拢会发草，割田花草是我固定的工课，因为我是囡仔人。大人做工课做大工去啊！囡仔工免算钱，割济割少割紧割慢拢无要紧，反正家己的工课。我若讲定来甲我讲，田花草罔割罔留，拢罔留罔割，毋通一摆割忽忽剃光头。我讲我著甲割较大咧，伊就较袂发起啊。伊讲袂使哩，讲是安那袂使。伊讲迄有作用啦，田花草有作用。原来伊的作用有几啊项，伊讲田花草割起来了后，田花土的帮呢会叫水流去，所以水土保持的原因爱留田花草，袂使割甲大。另外伊佫讲一个大片的道理，我足会记哩。伊讲安那，伊讲伊去阮阿伯，阮做医生阿伯遐坐，伊看人咧手术毛长，阮阿伯甲人手术毛长，阮阿伯是留日的医生，是外科专长的会讲手术。我若讲就甲伊讲，安尼毛长就爱先甲手术掉，毋好留咧毛长炎啊。我若白甲伊讲，迄毛长有毛长的功用啦，凊彩无代无志，袂使黑白甲割掉。所以我若讲拢用迄个道理，甲我讲凊彩物件拢有伊的功用，袂使黑白甲割掉。到我大汉，我才知影，我真正去查看毛长有啥物路用。原来毛长伊毋是无功用的，伊是内底有真侪强生的细菌，会用于帮助消化纤维素，会用于控制消化了后的胃消化了后的物件，小肠遐伫咧吸收，袂互伊即下就怎啊流过，流去到大肠遐，就无采咧消化。嘛袂互迄个走过的物件，佫走倒转来，拢伊咧控制。所以讲，伊佫会咧制造啥物维他命 B，维他命 K，所以讲毛长对人体是有伊特别的路用的。所以我若讲甲我讲，田花草，爱互发，罔留罔割，罔割罔留，意思就是讲伊有伊的作用。毛长虽然有可能会发炎，但是有伊存在价值。若田花草咧，这个田花除了会用于行以外，伊是重要的一区田甲一区田可比讲，若甲别人计界，伊是计界的作用。伊若是平平家己下，隔壁区拢家己下，这田无迄个平悬呢，拢有悬架区。若水头的一定较悬，水尾一定较低。爱着中做几个环的田花，甲即个水呢无平悬的水隔开来，一区一区放落来安尼，有伊的作用。另外，田花内底伊会有一寡即个物件，伫遐做收，有一寡生物，可比讲水鸡啦、杜温啦、土沙啦、河流啦，只一直田花土内底，因为拢无去甲犁嘛，伊就稳定的。会用伫遐定居，伫遐生炭。即下物件，即下生物呢，伊是自然生态的即个发展会帮助咱的即个田的
种做的植物啊啦，作物啦，伊会好好啊生长。所以讲田袂讲话，田换会讲话。即句俗语就是讲，咱爱认真做，若无呢，边仔看的人会讲闲话，毋通输别人。即个田是咱咧做的，但是边仔有人咧看，这田花就代表有人咧看。即导咱讲做田爱认真，爱实在。因为田花的草有特殊的性质，所以过去有一句俗语，都用田花草来形容亲情的关系。田花草若长都爱刮，无刮会变鸟鼠。咱早冬的时诶，就是春天、夏天的时，爱刮2-3遍、3-4遍，差不多1个月左右爱刮1遍。若晚冬呢，草较袂遐够发，因为日头较冷。水较少，所以草就较袂遐够发，差不多春刮1-2遍，2-3遍安尼。另外一句俗语讲，田花草罔流罔刮，亲情朋友爱交插。这是阮阿公定来甲我讲的。伊讲田花草爱留，就是留一个情，咱的亲情朋友3-5时嘛爱交插，大家爱有来去，安尼这个感情才袂断去。伊讲草会长，情会长，草无甲刮伊会长。若这个感情呢，亲情迄感情呢，若久无来去，久无行搭，就袂亲啊。后日啦，去因遐就无人捌你啊，无人相招问啊。所以讲起来，古早人靠亲，所以讲，我足会记你讲，我若讲迄句话，田花草罔流罔刮，草无刮会长这个亲情情若无行会长，这是做人真重要的这个学问。暖暖咱们去，咱的故事探万地。为着要唤起大家对三合院的记忆甲重视，咱特别伫旧年的6月份举办三合院的记忆征文活动，感谢来自台湾各地真侪好朋友共同响应，踊跃来投稿。今仔日咱要来分享的这篇作品是来自台北市中山区尤胜营先生所写的《阮兜的古井骹》，邀请空中好朋友做伙来欣赏。三合院的记忆。阮的祖厝伫中华庄脚，是一个正新户龄的建筑。伫灶脚间的后边面有一口古井，虽然伊早就打水囤底啊，毋过真侪囡仔时阵的新世代，拢是对这开始发芽不厌的。细汉迄阵，古井的水不管时都甜甜。内底有放一只古袋，边仔放一卡放油麻色的罐桶，古井的4颗链长，控一个10月笑四风，比涂骹面较低淡薄的lap蚵，这就是阮兜的古井骹。逐工透早，阮就伫遮洗喙洗面。中昼大人对菜园转来，伫遮好水洗骹手。下晡阿嬷伫遮洗米拣菜，暗头啊，阮母啊、东西啊做伙聚伫遮洗衫。阮囡仔都爱举槟榔虾做伙开心，来斗下风兼赶网啊。热天冷的中昼，一世界无风无摇，热翕翕。古井骹是美热上好的所在，规定囡仔踮遮烫肉客酸水，冷叽叽的井水
对头壳顶雄雄冲落来，规身躯掀起加冷笋，阮哪算哪化休。查某囡仔上高假勇，现现在咧举家母皮，嘛搁哪脏身躯哪化工。恁看，我拢袂冷。死鸭硬喙飞，实在真笑亏。有时阵，阮透早就甲西瓜、赖仔瓜放伫车篮内底，把锁啊吊落去古井底浸水，食饱豆才扭起来破。西瓜冰冰凉凉，甜甜酸酸，食着心凉鼻吐开，真正有够赞。寒人的尾仔仔，阮伫遮养水洗肠，半面汤冷水透一壶遐烧水，4、5个囡仔放盘洗，洗后壁的冰大搁去养。拢嘛凊彩好好的准拄好。一口古井念伊就要吞掉啊！岁月无情，世事多变化，伊的形影真紧就会消失去。不过，伊留落来足侪难忘的记忆，阮会永远永远甲藏踮心肝底。你看咧，真冷霜，水牛食草顺残花，乌树牛仔来做伴，脚只顶徛咧看关山，美丽岛，美丽的咱台湾。看咧，雨丝香，暗顿吃白烟闪闪，无像山高红的hen，金石脚，月娘春遐顶，